看前线百分百，各位朋友晚安，我是刘祝华。台北股市今天大涨了百点，因为台积电神龙摆尾，好，航海王今天也发威了。但是专家提醒，今天一来富时指数的调整量出来了，台股接下来就算多头，这多头之路也是崎岖坎坷啊。所以现在操作策略八字真言，且战且走，不可恋战。操作策略今天告诉您，但是昨天安谋在 Nasdaq 敲钟 IPO 表现不错，第一天大涨了将近25%，正值美中科技大战目前持续的升级如火如荼，科技股真的有望能够趁火打劫吗？还有今天的航运族群开船了吗？航运股今天货柜也好，散装也好，股海扬帆，还是请小心，可能只是一日行情呢？如果汲取教训，严防溺水。这次上船到底该如何操作，都来请教专家。四位来宾首先邀请到曾老师，晚安。祝好，大家晚安。伯杰晚安。祝好，大家好。有中晚安。祝好，大家晚安。明翰晚安。祝好，好，大家好。台北股市今天神龙摆尾了，富时指数的调整让今天指数在最后一盘往上拉，大涨了113点，今天收16920，季线第一天站上哦。成交量呢，今天因为富时指数的调整扩增到3990亿元。三件事情提醒您，第一个是外资今天跟投信再度手牵手，再度的共同买超台股，但是外资现货买了84.5亿元，今天在期货却布了3000多口的空单，所以今天又转为净空单了。下礼拜三结算，到底还有没有行情可期？第二个是今天大盘指数，昨天贵买指数所有均线站上来了，包括了季线，今天换大盘了。但是因为富时指数的调整，今天站季线到底算不算数呢？还有第三点来自于新台币，虽然32块钱这几天都守稳，但今天又转为贬值了，怎么一回事？还会再继续贬吗？所幸今天靠着台积电神龙摆尾，最后一盘30000张的大量灌下去，本来都在平盘，最后拉了8块钱。台积电今天收在558块钱的价位。好，今天联发科甚至电子股当中，它的涨幅高达4%哦，所以今天带动 IC 设计一片的红彤彤。电子股今天还涨了记忆体啦，涨了 PCB 族群。当然今天很多人都在看航运族群真的要开船了吗？倒是今天有一些个股涨到了波段新高，这些下礼拜还有没有续航力？ AI 族群昨天才在说到底有没有全面止跌，还是只是回光返照？今天看起来昨天止跌的有一些指标股今天又开始出现震荡了。好，说到了震荡，请小心这些个股昨天之前还好好的，今天盘中出现了盘中一天呢10%以上的震荡幅度，有这一些怎么一回事？今天来个大检视了。亚洲股市今天普遍都表现不错，唯独只有今天的大陆股市，大陆的人行不是才进行降准吗？不是才进行市场很大资金的释出吗？为什么今天独创然就只有大陆股市没有涨呢？这等一下都要来问专家。好，今天下午发生的大事情，美国汽车工会的工人终于走上街头了。之前就说了，资方劳方现在谈判其实不是很顺利，于是从今天开始，这是今天的最新画面了。好，先来看到他们叫做第一阶段的罢工。怎么叫第一阶段呢？时间今天9月15号开始，车厂福特、通用、斯特兰提斯，这是克莱斯勒的母公司，好，三家车厂，这是汽车工会成立88年以来第一次有底特律的三大品牌的车厂全面的同时罢工。第一阶段没有当初想象的150000人这么多，就12700名的工人走上街头。不久老师，我们要请您上台来，就担心会不会引发近一段的罢工，当然目前还在斡旋当中。不久老师，这件事情对美国的股市、对汽车的产业影响会有多大？好，我们先看产业哦。第一个就是说，美国的汽车市场啊，一年大概是1400万台，一年1400万台。对，如果你把它平均分到每个月，一个月就是大概还可以卖110万台。那以这一次罢工的规模来看，它影响了大概是多少？10万台汽车的生产量，也就是说大概占了啊，我们算1/10好了。所以这样来看的话，对于整个车市来讲，影响我觉得还好。而且这三大车厂哦，福特、通用跟斯特兰提斯哦，他们都是燃油车为主的车厂嘛，所以如果以这样来看，这三个车厂，我们假设好，真的都没车卖好了，谁会赚到？其他的车厂，对啊 ，Toyota 嘛，本田嘛，对不对？还有其他。那你说电动车有没有可能？有啦，哎，我买不到燃油车，我干脆
去看一下特斯拉的电动车，换一下的。对，好，这个是有，也就是说这个饼它有没有变？没有，但是是肥到什么同业，所以我觉得对于产业来讲冲击。就这三家车厂了，冲击会比较大。那股市呢？好，那至于股市就要看到经济的展望嘛。如果以目前只有12000多个人罢工来看的话，因为这些罢工的人如果到最后真的好，这个罢工失败，可能被解雇或什么的，他们失业嘛，冲击会不会很大？其实不会的哦。你看出领失业金的人数，以每个月十几万来看，就还好嘛。再来的话，我觉得比较重要是说哦，这个。整个对于经济的冲击应该是说，如果车市因为这个罢工，然后变成大家都效法，然后美国没有车卖啊，这就麻烦了嘛。但我觉得目前看起来不太可能了。那再来是说，因为年底哦，年底本来就是汽车销售的旺季，你少了这些销量，对，没有错，对经济可能造成某些的这个影响。但整个来讲，我觉得没有产业或是个别公司来的那么大。了解，好，我们就看看在今天晚上美国股市开市的时候怎么样反映这个最新的消息。那来看一下台股，台北股市今天价量齐扬，但是因为刚好碰到了富时指数的调整，所以我先问哦，今天睽违了一个多月，终于把季线给站回来了，今天也带量了，但是因为富时指数的调整，这个站季线的量到底算不算输？好，今天。如果我们是就线论线的、啊、你不要管最后一盘，人家当然有做出这个姿态了，对不对？我有量有价，而且什么？我站上颈线，好，这个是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就事论事而言，好。但是呢，你看内容你就知道嘛，这最后一盘偷拉的嘛，台积电，对，台积电拉了8块，还有其他的全职股，好。那既然是这样的话，依我们过去的经验来看，我们通常会给它3天的观察期，是，就是说未来的3天，今天的低点，好，今天低点在哪里？今天低点在16787，好，16787，这个位置3天之内都不能跌破。你知道不跌破，后面整理完，我能够再往上走，那代表什么？今天这一根是有效的，所以我觉得我们也不要那么快下定论说啊，这个没有用啊，后面怎么样哈？但最起码，只要这个位置能够守住，我觉得多头是有机会的。如果礼拜一开盘没有守住，那代表什么？我礼拜一看没守住，那就告诉你说这个真的太弱了，多头太弱。可是我觉得会啦，因为台积电今天拉8块，对不对？正常来讲，礼拜一大概开盘会跌个5块上下。OK， 5块对于大盘就大概40点哦。好一点跌2块了，差一点就跌5块6块啊，烂一点就是8块全部吐光了。那我觉得你就抓，如果它是。跌3块以内，那代表什么？相对强势。Okay. 如果跌超过5块、欸，比较弱势；跌超过8块，就相对弱势、如果台积电真的跌8块以上，科技股又往下走的话，那就代表说，短线这里它需要拉长时间来扩底。了解。但最关键的其实不是这个，是什么？台币。台币哈，对，今天又贬呢、啊。对，因为台币今天有高手在，你知道，有中大哥来，我也不好意思这个月主代跑，我只稍微讲一下我的观点就好。台币，我认为哦，这几天最重要一个位置哦，就是这个31.75这个位置。如果这边哦，外资最近看起来是什么？这个股息汇出的卖压已经开始有点减缓，对不对？如果下个礼拜的某一天它能够升值过这个位置，那代表什么？代表外资的卖盘卖压啦，已经趋缓了。那有人来助阵，对不对？那你回到加权来看，是不是就有机会什么守稳以后？往上走，好，31.75有没有机会把它升破？这今天来问友中老师。好，大盘季线看三天稳了之后再说。来贵买看一下哦，昨天把季线给站回来，在今天季线还是站得温哒哒，所以今天在这个位置，所以下个礼拜到底投信是大哥还是外资是大哥，谁说的准？好，月底之前哦。投信跟外资都不是大哥了，中小型股才是大哥了，对不对？说得好，你看。昨天的这个 OTC 没有任何的什么指数调整，突然一个中长红就站稳在季线之上，这才是真大哥。对，这才是大哥，而且它这一波是我们技术面讲，它是一个 N 字型攻击嘛，这个是比较强势的嘛，就是我稍微顿一下，就再往上走好。可是我们把时间拉长哦，我还是跟大家讲哦，虽然昨天做出了一个很漂亮的形态，但是对于先前的这个。头部区来讲，卖压，你已经开始面临颈线的这个位置，所以呢，未来几天你就必须什么量要逐步的放大，量要放大，你量一定要放大。
还有一个比较关键的位置在哪？在这里，好，这个是七月底的起跌点。好，七月底，对，这一根量有几亿呢？有超过1300亿。好，今天的量是1000亿。好，对，因为今天有调整嘛，好，所以未来几天呢、啊，你为了要消化这个1300亿的卖压，对不对？你至少都要维持在1000亿附近。嗯，你这样往上走，你才代表什么？代表说这边被套牢的人，确实他有解套了嘛？那有解套，你才有办法去挑战这一个。我们讲这个头肩顶的这个形态嘛，那如果你以时间来看，这个大概是六月嘛，对，六月到八月两个月，对不对？那八月、九月，哎，还有半个月的时间嘛，所以我判断是这样，下个礼拜之后啊，或许这个贵买指数它会在220这里来回震，对，震到月底，刚好配合什么？结账，做账结账，对。然后十月呢，又进入一个崭新的时间，是什么？做梦时间来了，对不对？那中小型股就有没有机会？大哥以后又更大尾了，所以我们刚才看字卡，跟大家讲，就是说，第一个就是说大盘啊，你看到 OTC 很开心没错，但你要记得有一个东西是短线最大的变数，就是油价。为什么？你看嘛，现在西德州原油已经在90块美元，布兰特如果万一让它站上98或100，这个对未来一季，大家会觉得，哎，我对于通膨的预期是不是会升温？好，升温会影响到谁？影响到联准会，对不对？联准会九月这一次正常来讲不会升息嘛？十月有没有可能？对不对？就是这个东西，其实联准会也知道嘛，这就是沙特阿拉伯跟俄国联手来搞美国的嘛。但是他能怎么样？他就是就数字来办事嘛。也就是说，如果油上来了，又带动物价一起涨，那我也只能升了嘛。好，这个是大家害怕的嘛。好。再来的话，你回到台股来看，就是我刚才讲的台币，这个位置只要升过，我跟你讲，股市万里无云了，是去挑战前高，没有问题，外资就回来了，对，外资会回来，所以这个很关键，就是说，如果我是这个操盘人，央行，我两个联手起来，我想办法把台币弄过这个位置，钱就自然回来，钱就自然回来了，好，那加权下个礼拜观察三天很重要，再攻一根红 K 的时候，微量试问。量要到多少？至少要有3200嘛，3000到3200，你才能代表什么？因为我们再看一眼加权哦，把时间拉长一点，我们看加权指数哦，前高的量哦，有没有？这边都是大量嘛，對對對對啊，这边的量是套什么？套 AI 对不对？可是你套 AI 没有错，你这里要再攻，你就是要有新的主流、新的族群嘛，你一样有量，你才能化解前面这个套牢嘛，所以我说。回到字卡来讲，微量试问这个很重要，但贵买已经领先冲过季线，它就暗示你说未来一段时间哦，第四季可能中小型股它就是一个主流。我知道加权的量没有办法放得很大的话，可是贵买我刚才有跟大家讲哦，7月31号这个1389亿的低点，对，221这附近有一个大压哦，这个压力一定要站上，突破了，才代表什么？贵买在这里它有机会什么？领先过高，好，那 OTC 你只要注意一个、月线不要破之前，我觉得它就维持轮动、那目前的主流第一个 IP、你看四星 KY 啊，力旺对不对？消费性 IC 这个是基期比较低的、最近的网通汽车零组件，好，那我们就来看、OTC 里面比较重要的一些指标、第一个双红跟台药，这个是什么 AI 的部分、这个是微少数几档 AI 是在高档区的、那我会觉得 AI 你要去留意的是说，如果高档区的没有补跌，对，那有机会什么？高档区的领先过高再带动、因为双红跟台要投信九月以来，你看一个买5300张，一个买4600张、重要的是你现在九月底是做账结账不知道，对不对？可你看双红投信持股14%，距离天花板的20附近，还有一些空间。台药才买了多少？10%，空间更大，空间比较大，而且你看融资也减，散户没有来乱，散户没有来，所以赶快看这两档个股、你看双红，你时间拉长，姿态非常高，它姿态很高，对，而且它是慢慢往上垫嘛，好、那我觉得极短线来讲，它只要不要跌破哪里，不要跌破最近的起涨点，就没有问题，就有机会什么，人家是都有在过高嘛，沿着5日线你偏多，那另外台药的部分台药目前也是一个大的区间嘛。杀下来到前低这里就守住，然后又弹上来，对不对？可是这里能不能过，这个就要看台光电跟其他 AI 的脸色。可是我觉得就刚才投信的操作，你看投信最近是买多于卖嘛，所以我判断了、
做账的机会应该大于结账。哦吼，这个应该是做账的指标。所以还有戏，就对，它还有戏哦。这两档是目前少数 AI 里面算姿态高的。好，所以他们只要不要补跌，然后带着往上的话，就都还有机会。对，好，再来一个族群哦，就是之前有跟大家讲过记忆体的部分。对，那记忆体这一波其实除了群联之外，你像金豪科啦，或者是威刚都不错。我们看代表性的个股群联，投信买了3800多张，像融资也减，这个都是什么？你看哦，这边投信买的、啊，融资几乎都减。好，那来看群联哦，你看群联的股价有没有沿着5日线慢慢走嘛？今天突破、哦。对，最差10日线啊，但是好，今天突破你不要开心，为什么呢？你看过去的经验，把游标移到这根大量哦。对。你看这根大量有没有？大量隔几天是怎么？哦，休息。休息对不对、嗯？所以今天也是相对的大量，而且今天红棒更长了，对不对？所以我判断下个礼拜哦，前三天大概就震荡。OK， 好，就这样。你把时间拉长一点哦，因为群联刚好也快要遇到前高了，对，来到这一区了嘛，所以这里哈，它要嘛就是滚量往上走。可是因为现在要滚量，有一个缺点是说，记忆体的基本面还没有强到说大家都很认同进来，价格还没有明显上。对对对，所以它这个它只能慢慢推。好，那既然是这样的话，你搭配基本面这样去做，那就简单了嘛，你不要追高。拉回来还是可以低接。刚刚是投信买的上柜个股，接下来看看外资在买一些哪一些中小型股。好，你看哦，外资买的就比较有趣哦。外资买超的股票，融资有的都跟着做，对不对？对。这代表说这些外资不见得是真外资哦。哦。好，这因为 OTC 比较中小型股，你要想外国人嘛，阿东啊，对不对？他最好连大型股他都不认识的，他还会认识这些中小型股，对不对？好。这是第一个要提醒大家，不是说全部都真的外资啊。再来，如果你从它分布的种类来看，对，创维、嘉邦，哦，这个是比较偏什么？比较偏消费型电子。波若威、华星光、前鼎，这个偏什么？网通、光通讯。好，那我们来看比较有代表性，先看第一个华星光，因为华星光昨天办一个法说，哎，今天跌停，对不对？好，对，那今天跌停，据法人参加的法人转述是这样，就是说公司讲得很保守啦，因为可能有跟客户签保密协议之类的，没有办法讲太多嘛。那当然你讲完大家就会觉得，哎呀，奇怪，你股价涨这么多，营收也不错，对不对？啊，好像我听完是明年好像要也没有什么很大的成长性那种感觉，所以你看今天一开盘就直接跌停。但有这么差吗？我跟大家讲，我觉得没有这么差啦，但越神秘哦，越是神秘啦，后面就越有趣了啊！为什么？因为股价是在什么朦胧之中成长嘛，对不对？等到你对它很清楚的，有几根毛你都数得出来的时候，还算有利多吗？好，所以现在朦胧的时候，我觉得你倒不用怕。那你要观察的是说，好，今天一个跌停，对不对？假设下礼拜一它回来回测这个区间，是它能不能守稳？啊，如果可以，然后又出现一个类似有下影线啊，又带量啊，那就告诉你。它可能在季线啊，或在前低附近哦，它这里就会出现支撑，那你就什么以这个区间来回操作 ，OK， 先这样就好。那今天因为华星光的这个跌停，波若威，它就拖累到波若威，甚至像前顶，哎，对了，我们现在看前顶本来早上还走得好好的，你看一下前顶的分时，早上本来表现还不错，还有攻到了涨停，结果接近了11点钟之后，哇，整个下来，这个坏掉了吗？好，这个哈，今天波若威、前顶跟这个上权都这样，都是当冲冲坏的。如果可以，我们就一档一档看。它盘中的分析，江波你就知道、喔、你看波若威有没有？也是好，看一下 K 线。好，等一下，刚才波若威哦、喔，分时涨，看一下 K 线，你看有没有？今天是超大量，对，这个就是当冲冲坏的嘛。好，那直接讲，下礼拜一这个缺口回补的时候，最好是下礼拜先开高，然后杀下来回补的话 ，OK， 那个是短线的买点，不是卖点。如果下礼拜一不能开高，那你就要等礼拜二以后，它才有短线的进场点。为什么？因为代表今天这个筹码乱了哦，这个是波若威的部分。所以你说还有短线的进场点，代表还是有投资的价值在，只不过被当冲冲坏了。对，我觉得还有啦，因为第一个就是说，你看哦，波段哦这一段走上来，走到今天最大量，对不对？它是多头的话，这个大量高点绝对不会是高点，后面高点有机会过。可是因为今天筹码乱，所以下礼拜的开高开低很重要。开高代表哎、欸，今天冲坏没关系，我还有救。如果开低代表什么啊？暂时要把这些筹码洗出去，所以我必须压低来震荡。好，这是波若威。上权也来看一下。好，上权你看盘中哦，盘好。
盘中图是这样，而且达到跌停的，这就比较差嘛。而且它今天高点没那么高，好，你看这一段滚量上来，今天也是出大量，这代表什么？代表这一段的量在今天有人偷偷获利了结，而且前高这里有没有？这里也有出量嘛，所以一股脑全部卖压涌出来。对，好，所以这一支我判断跟波洛威比起来，它整理的时间要比较长。是，那支撑在哪边哦？大概最近这个整理区的低点，好一点哦，就是今天低点就不要破了。那差一点就是再回来哦，这个游标给我一下哦。第一根红棒这里对，就可能回来到哪里？回来到大概64块附近。OK， 大概就是这样。那短线就这样来回震荡。好，那外资的那张名单再给我看一下，有哪几张？不见得是帮我勾一下。在接下来九月底之前，这些中小型股有外资在顾着，不管是金头发还是黑头发，都有机会有表现。好，我觉得啦，其实刚才那三档不是没机会的，也有，只是就观察几天。对，第一个看旺系，因为旺系在这一波哦，这个法人对明年的前景蛮看。我们看图你就知道，慢慢走，对不对？涨不停，但是不涨停嘛。啊，这种不要追高，因为以惯性来看，你看一追高，有没有上影线很多嘛？是，你就要嘛，你就是隔日冲开盘买，好，这个是旺系。另外看一下创维跟嘉邦哦，创维跟嘉邦外资也买蛮多的哦。你看有没有创维是时间拉长一点，刚好来到前高这里震荡哦，这里不追，但是呢，我觉得有机会什么震荡完以后来挑战前高。是，那嘉邦的话也是哦，嘉邦这里有没有？过高了嘛，啊，过高以后它任务到了，因为也放量了嘛，所以你就观察哦，前面这一根红棒的低点在60块之上，能够守住震荡完才有机会再往上走一波。清楚了，好，谢谢伯杰老师，请先回座了。包括了旺系、创维、嘉邦，但是很重要的三个字，这个礼拜不管是伯杰老师或其他的前线专家都在告诫大家这三个字，不要追。好，如果在接下来中小型股还有机会表态的话，这些个股题材操作策略就给您做参考了。这两天好多投资人要问，真的开船了吗？今天最新公布上海集装箱指数其实是下跌的哦，所以到底眼前哪一些的利多，到底只是一日行情，还是这一次真的有机会股海扬帆？休息一下，明翰老师告诉你。